在珍珠奶茶里面喝到一个蟑螂，店长逃避不处理问题就走了，现在没人管了。说那个珍珠怎么吸不上来，后面他就说那个东西有个蟑螂在那里，说给他换或者是赔，把钱退给他，他不同意啊，他一直在那里闹，然后他就走了。顾大阿姨在珍珠奶茶里面喝到一个蟑螂，店长逃避不处理问题就走了，现在没人管了。